台湾呢，在民国76年报禁开放之后呢，整个媒体的一个自由度呢，其实呢，至少在华人世界里头是备受瞩目，而且备受赞扬的。但是在这算是恶性竞争还是蓄意的呢？在昨天跟今天，我们看到自由时报的报道，就是在将中天有做《我是歌手》这个节目整个5小时的直播，但明明就没有事情，还是要在头版头做这样的一个新闻的呈现啊，所谓何来？到底用意是什么？如果媒体的老板，你可以为所欲为，就你所喜欢或你所不喜欢来呈现这样的新闻，而且完全背离事实，那这样的一个报纸的存在价值在哪里？观众朋友应该要抵制，不应该再看下去，这个媒体不应该在台湾存在。我们继续带您看到，在这个过程当中，造假移花接木之外，还有什么问题呢？这里还有什么叫做图文错字，要故意的误导大众？在昨天的自由时报当中还看到这么一篇的报，这个一个大的照片，图文上面就告诉大家，哇，这个中天新闻啊，哇，直接用人家的照片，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我们告诉你呢，我们呢是用的这个照片是什么？这个画面全部是当天节目上头所呈现的一个画面出来。那中天新闻在新闻的制作过程当中有用到它，但是它并不是我们中天自行制作的画面。在这里呢，自由时报的造假非常之在行，连这个图文的一个错误也要在这里误导大众，真的是非常努力的要栽赃给中天新闻。好，这个栽赃之外还有什么呢？我们继续来看到，在当天呢的报道当中还说到，中天新闻就为了直播一个中国的一个节目，所以放弃了重大的新闻，巴黎双尸命案啦，高铁的爆裂物案啦，北韩恫吓这些危机等等，通通都没有，而且把我们的招牌节目指的是龙卷风，新闻龙卷风也甘愿的停播。刚才告诉大家，新闻龙卷风当天是照常的一个播出，而这些新闻有没有播出呢？我们告诉你有，在新闻八点通当中，我们看到哇，这个小兄弟背着16公斤，背着这个16公斤的被子去给阿嬷盖，有做。北韩的一个危机升级，照样有报道。高铁的一个这个爆炸案有没有做？在这里也有做，所以请教玉蔻姐，这个明目张胆在头版作假就算了，内页 A4 版照样继续的做这样的一个呈现，就是要栽赃到中天新闻。我们说这除了私人恩怨，我们不知道怎么解释。就是说，自由时报它跟旺中集团基本上在编辑政策上面是不一样的。那媒体其实有自己的编辑政策，你可以在言论版面上呈现，那也是媒体上专业的一个形态。那可是这次事件呢，其实就是一个假的新闻。那它不是真的，然后他自己捏造了，还把它登那么大，那事后又没有任何检讨，这个是拿到举世的标准来看的话，那大概都是必须受谴责，而且市场必须非常负面的来看待。以前《华盛顿邮报》曾经有记者编造那个有小毒品卖给小朋友的的情况之下，《华盛顿邮报》声誉是降低的。那从专业上的角度来看，我其实很为这个自由时报编辑部，从总编辑开始，你们如果真的参与这种造假新闻，那你专业良知在哪里？一种专业的信誉又在哪里？那难道一个老板值得你把你的一生所追求的专业信仰给出卖吗？第二就是说，刚才这个金兰提到记者协会啊，台湾的这个记者协会多年来我的观察，我想我是还蛮基层的记者出身而且所有媒体都做过。现在的记者协会的主管的人士，其实从很长期，他好像都由这种比较边缘化的，或者说不是主流的这个新闻工作者来主掌。那现在的记者协会的会长其实就是自由时报的一个工作者。那我一向对自由记者协会没什么兴趣，所以我也不希望他能够帮什么这个为正义发声。可是我们的大学校园，大学的传播学系的校园，大学里面的老师教授们，过去在这个所谓什么反旺中的那个反媒体垄断时候，有一批大学校园的人，有大学的这个学生出来这个参加运动。那这一次他跟政治无关，他跟专业有关。就是说，如果我们可以容忍一个造假的头条新闻继续的出现，而他不对社会做任何交代，他不道歉，他不大幅的更正，因为他今天那个是假更正啊，那他怎么能够兼容于一个民主自由发展这么成熟，而媒体的新闻自由我们都曾经努力过好不容易得到的今天的这样的一个环境，那我们共同维护这个环境，所以强烈要求自由时报你要非常郑重的道歉。过去自由时报被认为说他的民调是造假的时候，他还告了人家那个当事人，批评他的人，结果那个当事人是胜诉的。换句话讲，
自由时报，请你用同样的方式来对待一个媒体应该有的形象声誉的捍卫。好啊，媒体形象声誉的捍卫这是理所当然。那自由时报，如果你觉得你自己的形象不用捍卫，那是你家的事。好，那刚刚讲到这么多的一个校园的老师们、学生们曾经为了很多的媒体的议题站出来，那我们继续就要看到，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这样的一个错误报道里头，是不是又有学者在这里被骗了呢？我们来看到，这是中正大学嘉义中正大学的管中明教副教授，立刻谴责说，哇，这真是彻底的伤害了台湾的新闻专业。但是我们要告诉大家，我们也很担心呢。这个管中祥老师说，排挤了当天的重大的新闻，那么明明是聘请有记者去跑新闻，竟然是用最便宜形式又没有成本的方式来做新闻了，这样子来骂中天新闻呈现的部分。但中天新闻当晚并没有做直播的一个我是歌手的节目，所以呢，中天新闻哪里有造假为前提？我们很担心管教授是不是完全不知道自由时报恶意造假，于是在这边为他做了一个背书，老师的清誉在这边是受了伤害。所以金兰，老师的清誉很重要，我们知道管教授到底是不是知道自己是在什么样情况之下做这样的回应，但重点是这么多的教授老师们曾经站出来捍卫整个台湾的媒体自由的时候，那么在这个时刻为什么大家不继续站出来，这个媒体自由时报继续做错误的造假新闻，大家今生不说。管中祥老师恐怕也是我们很敬重的传播学界的新的这一代的那个学者专家。那你讲的也非常好，就是前一波大家在看反媒体垄断的这一块里面，在很多的状况上面都怕新闻被垄断，那这也是一种垄断。是，那这种垄断的后面其实最大的一个问题还是事实，所有的新闻都报道都叫我们大家都追求叫事实，这其实也是一种脚尾犯事件。就是我们过去跑新闻，因为有个议员做了一个脚尾犯事件，那这个确实也是一个脚尾犯事件。那我刚刚讲的记协跟反媒体垄断的这些学者专家，不能因为过去因为中天集团、中时集团相关的在一种标准下被指责，在一个手指着的那个状况下面，今天同样的犯了一个错，因为当初他们也指责说中时里面也很多的记者的新闻被更改，然后不是事实也做了这样的事情，那今天在这里面也发生了这个事情，还有从头到尾东森跟中天就差很多，这件事情是非常清楚一翻两瞪眼的事情。我不知道为什么自由时报其实不太有大脑，就是这中间没有什么所谓查证不查证，你只要电视一打开那个频道一转就很清楚，没有什么所谓查证不查证这件事情，不太困难的事情。我要这样讲的是这样子。那其实娱乐圈里面、娱乐新闻里面最大的、最近这一波最大的新闻就是《我是歌手》这件事情有没有转播？那哪一台转播？它都不需要任何很困难的辗转的在打电话什么，你只要手有遥控器一打开电视，通通一目了然。你刚刚讲的那件事情，对，其实根本就没有任何的困难度。那在这个事情上，竟然还公然做这样的事情，我觉得后面的那个动机就是请中卖台这件事情，就是一直贴在中时集团、贴在中天的这个身上这样子下去。但是这样子的发展对于传播、对于台湾社会这样是对的、是好的吗？那如果指着中国大陆长期以来是那个状况，是被大家所指责、所质疑的，他可以颠倒是非、说黑为白，那今天在台湾社会是不是做同样的事情呢？今天要问的是，我们通常在指责中国大陆或是这些媒体都指责这个中天集团帮中国大陆擦脂抹粉，那今天你不能做同样的事情吧？你在做颠倒是非的事情，当然必须要面对质疑，面对大家来这里面批判嘛。这些学者专家就应该讲，标准只有一个，是绝对不容许任何的造谣生事或是颠倒是非、然后化黑为白，这件事情没有任何可以模糊的空间、就必须站出来谴责。这个谴责就是台湾的新闻媒体不能倒退、台湾的整个的自由民主的发展也不能倒退、捍卫这个价值也要从现在这个时候开始。我认为管教授如果他这样的这个自己也不分青红皂白的评论的话，那对管教授本人来讲也是很大伤害，他也应该出来道歉，是也应该出来更正、但是台湾的这个教授界，尤其是我们传播界的教授，我的理解就是大家这个习惯于这个又被一小部分有意识形态的人操纵、然后其他的人士呢就没有那个道德勇气出来批评，这是我们这个学术界最大的问题、也是学术界最大的悲哀、那这次事件能不能让我们的学术界、传播界的这些教授们有一些道德勇气，那还值得观察。好，道德勇气非常重要。我可以把它打给这个 Coco、保证不会、
这些学者会继续混下去哈、哦。嗯，管教授他曾经担任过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的董事长哈、嗯哦，所以他应该相当有所谓的媒体的良心的。是，犯了错他就要道歉。嗯，那如果不能说因为自由时报很喜欢捧他，很喜欢登他的新闻，把那新闻登得大大的、嗯，他就不敢反过来去指责自由时报。那用这个标准来考验，就考验说管教授在坚持所谓的一个媒体的一个基本的伦理跟价值、嗯，到底能不能碰到自己的时候还能够实现？是。不过我期待不是那么高，因为管教授毕竟今年才45岁，涉世未深了。好，当然我们这边有特别提到，我们当然非常担心是管教授呢在接受媒体《自由时报》采访的时候，到底《自由时报》有没有把事实说清楚？于是他做了这样的一个回应。那如果事实没有说清楚，表示《自由时报》你在采访的时候也是用骗的。好，当然如果呢已经说清楚的话，那我们管教授还是要做这样的一个呼应跟回应的话，那我们希望呢，勇气，道德勇气最重要。老师们嘛，在学校教学生，如果犯错，是不是应该第一个勇于站出来做认错的动作呢？但是对自由时报来讲，乱乱报不是第一次，造假前车之鉴非常之多。我们今天就拿2009年自由时报在11月30号头版刊登的这个路肩空荡荡啊，马英九总统的车队却硬要走中间的车道，这张照片在这。马总统的车道在这，他说呢，路肩这么的空，这么空，为什么不去走，而是要走到塞在中间呢？来做了这样的一个合成，这边告诉大家是他们美术组做的一个合成哦。但重点是这个完全是假的。原来这张照片是什么时候呢？是陈水扁前总统的车队的照片。好，这个马总统很霸道的一个新闻，也是坐在头版头，也同样是用造假的模式。我们就来看到说，这就是大家认识的自由时报。但是造假的记录已经这么样的多，因为无法可管，所以完全没有办法制裁他。所以杨老师无法制裁情况之下怎么办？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一个林荣山创办人带领的一个自由时报啊，不知道他到底为什么冲着中天而来。如果如金兰所讲的吧，好，请中卖台是他的很关心的一个议题，但是逢中必反的他，现在看到这样议题，他是胡乱打一通，没有事实也要打。但重点是他自己旗下联邦银行也在大赚人民币，这是非常错乱讽刺的一个状况。其实我是非常期待了，像过去也有一些广告组啊，组成这个什么广告组联盟嘛，啊，那来监督这个报纸的这个报道。那如果说报纸的报道有所偏颇，或者是有特定的这个立场，那广告组联盟就会发起一些抵制啊，这种做法。可是很遗憾，就是广告组联盟他抵制的对象，往往就是比较偏向蓝营的啊，比较偏向支持这个两岸交流的这些媒体，对于像自由时报啦，像这些媒体呢，反而这广告组联盟似乎就比较是轻轻的这个放下啊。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在台湾这个社会，我们所看到这种这个蓝绿对立啊，统独对立之下所产生的这样一种结果。所以我是非常期待说，就是支持蓝营的，或者是支持一个公理正义的这些厂商或企业家，他们也能够形成一个广告组联盟啊，因为这要靠我们读者来抵制这个报纸，实在是不太容易了。而且自由时报过去大概也很多人也都在讲啊，他很多都是免费赠送的啊，那么以他这种方式来提高他的这个爆量嘛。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对现在大家都不太看报纸的这种情况啊，有人送报纸来何乐不为啊？啊，所以主要还是要靠这些广告组的力量，希望这个大家能够这些企业界啊，也能够有一个本一个社会良心啊，也能够对这个第四权呢、啊，能够来扮演一个监督的这种角色。好，所以监督其实呢，不止所有的读者都包括在内。杨老师当指的是呢，如果你是常常能够需要上报来登广告的业主的话呢，在这是不是你也该评选一个真的是非常优质的，而且是有良心的媒体来刊登您家的广告？好，自由时报先入为主，反客为主，而且重点是逢中必反。在这里呢，到底谁在洗台湾人的脑？广告就带你看看整体事件当中也主张要洗脑的是谁？是民进党主席苏贞昌。这个入岛入户入脑这番的言论，他是不是带领台湾继续的倒退退步呢？待会回来继续讨论。